男人的钱大风刮来的，男人的钱可不就是大风刮来的吗？男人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男人钱就是大风刮来的，男人钱就是枕边风刮的，知道吗？人家总说男人的青春不值钱吗？男人青春就是不值钱，男人青春值什么钱啊？男人的钱我管他是怎么来的，关键是要上哪儿去。怎么样，屏幕前的朋友，听完这个女人的这番言论，你能相信她是所谓的情感导师吗？你能相信她曾经还受邀去浙江大学给那些女生上课吗？我在想啊，她如果是这样的一种思想的话，她得带坏多少女人啊？所以真的是哪个二货把她邀请到浙大去上课的啊？真的是醉了。他为什么会说男人的钱就是大风刮来的呢？这种极端可笑、对于男性极其不尊重的言论以及思想，是不是就他一个人有呢？我可以说，在当下社会，有很多女人都有这样的一种思想。那么，之所以会有这么多的女人有这样一种思想啊，是因为曾经她们轻而易举的借着爱的名义，忽悠了很多男人给他们花钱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他们尝到了甜头，再加上这个钱啊，不是自己辛辛苦苦赚来的，花起来一点都不心疼，所以他们觉得这个钱啊来得太容易了，所以他们也间接的以为男人的钱就是大风刮来的。我为什么说这样的一种思想是对于男性极大的不尊重呢？里面有两个原因。我们都知道啊，一个男人愿意给女人花钱，是表达这个男人对女人的爱，对不对？当下在网络上面也确确实实有很多毒鸡汤，一味的在说，哎呀，男人不给女人花钱就是不爱这个女人，女人花男人的钱是理所当然、天经地义的。对，然后久而久之呢，有很多的舔狗呢，也确确实实愿意为女人花钱了。结果呢，钱给人家花了，人家还不尊重你，还说你这个钱是大风刮来的。这个就再次证明一个真理啊，主动给女人花钱的舔狗是得不到女人对你的尊重的。那么第二个原因呢，是充分的证明啊，当下有很多的女的呀，压根儿就没有同理心，没有感恩的心。我们但凡在社会上面工作赚钱的人都知道，现在赚钱是有多么的不容易。有很多的男的起早贪黑，风吹日晒，面对现实的压力以及社会竞争的压力。更悲催的是，有的时候不是说你付出了就一定能够赚到相应的钱的。所以认真讲啊，赚钱对于男人来说是相当的不容易。我觉得但凡是有一种感恩的心的人，有同理心的女人，就不可能说出像前面这个女人的这样一段话。还说什么是大风刮来的，你大爷的，你倒是刮一个给我看看。对吧？这个女人还说了是枕边风吹出来的。所以有的时候我只能说也是男性的悲哀啊，男人就是这个样子的，经不起女人的甜言蜜语，一撒娇一忽悠，男人就给女人花钱了。我再次强调，如何证明这个女人是爱你的？要么就是这个女人也愿意给你花钱，要么就是这个女人愿意给你省钱，只有这个两点才能够证明这个女人是爱你的。不然的话，他在你面前再怎么甜言蜜语，再怎么吹枕边风啊，我都认为啊，他只是为了图你的钱。女人不是说了吗？一个男人只会花言巧语，那是他忽悠你的。但凡他不愿意给你花钱，就证明他不爱你。我同样的把这句话还给女性，性别一换，它也成立的呀。是啊，女人说的对啊，爱就是要通过实际行动来表达的。什么实际行动？花钱嘛。所以屏幕前的男同胞们，你们学废了吗？有的时候啊，给女人花钱倒无所谓，最可悲的就是你给人家花了钱了，人家还说你这个钱是大风刮来的。昨天我发布了一个视频，说男人帅比有钱更重要，结果评论区居然还有很多男的在那边说，男人帅顶屁用，能当饭吃吗？如果没钱，女人照样不屌你，怎么地。我只能说，当下我们有很多的男人，他们的思想确确实实存在问题的。他们一直觉得好像男人只有钱了才能受女人的欢迎。那么大家知不知道这帮男人为什么还会有这样的一种思想呢？其实就是网络上面的这些毒鸡汤啊，也帮他们洗脑了，然后让他们努力工作赚钱买车买房，然后最后把这些利益全部双手奉献给女人，最后心甘情愿的被女人收割。怎么了？他们没手没脚吗？我们国家有哪条法律规定一定是男人给女人花钱，不能女人给男人花钱的？为什么连我们男人本身都会有这样的一种思想呢？认真讲啊，如果当一个女人是因为你有钱才愿意跟你在一起的话，我认为这才是作为一个男人最大的悲哀。各位屏幕前的男性朋友们，你们品，你们细品。